到了许多奇怪的声响。转眼间，他来到了一个原始的丛林，走着走着，遇到了最痛恨人类的熔火巨龙。发现这片丛林是他的巢穴，才惊觉自己来到了奥特兰大陆。为了避免被巨龙发现他的存在，他小心翼翼地想前往安全之地，却在逃跑的时候被巨龙发现。哇，会走哦。靠药，我们要爬这个地方来了。这本书在玩我是不是？话说，刚刚那里是太钢园，那这里就是奥特兰大陆喽。那我们先来自拍一张。好。靠药，你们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啊？奇怪的声音呢？会不会那里有其他的人吧？来去看看好了。只要我说一，就没有人。话说，上次那位人类探险家，到底要让我叫几次啊？真是太大胆了！哦，谢。谁敢在我巢架上撒野啊？我好像闻到人类的味道哦，又是哪个不知死活的猎物自己送上门来啊？哈哈哈哈哈！我是约翰，我也不知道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啦。你难道不是来挑衅我的吗？我怎么敢惹你生气呀？要不然我们来交个朋友如何啊？好像还不错哎，不然我们来击个掌，代表我们之间的友谊吧。好啊。快击啊！真的，你们人类没想到，脸都快被打肿了。我是巨龙哎。我就知道你们人类没有一个好东西。既然敢打我巴掌，我今天一定要把你吃掉。那我就小心让你不要吃掉我啊！拿命啦！跑着，躲进了一个树窝里，没想到竟然在里面遇到了一位探险家。你是何方神圣啊？怎么敢住在这片有巨龙的森林里呀？先别讲这个了，我正在做菜，我已经好久没有看到活真人了，快来陪我一起吃饭吧！我要怎么做才能打败巨龙的追杀啊？你也吃饱了啊？对呀，规则哦，他们拥有能打败巨龙的秘密武器，不如我们现在就去找他们吧。
约翰跟探险家是否能顺利的取得击倒巨龙的关键武器呢？到了，这里就是死者的藏身之地。哦哟，想拍个照做个纪念嘛，来敲门吧。我要开门喽，请进去哦。有何贵干？有何贵干？是啊，这位小弟想打败巨龙啊！什么？你们竟然想打败他？什么？你们竟然想打败他？闭嘴啦！闭嘴啦！两位贵人呢？我有什么可以想打败巨龙的对手？我们这确实有个秘密武器，应该是那个吧？就是那个啊！到底是哪个啊？说清楚！竟敢打我！我要拿出我的。这么的活泼啊！好劲！什么？长得跟我家的蕊太一样，这真的长可别小看这名小老弟啊！你不要，一不小心碰到了，